事情已经这个样子了，我们不可能再有别的选择了，只有接受这个事实。苏苏也懂事了，在孩子面前你要坚强些。不行，我扛不住了，东阳。你帮帮我。爸爸死了，现在陈铁更是我唯一的亲人。我真的不想失去你了。放心吧，娜拉，我会永远都在你身边的，永远都会。吃饭了，朋友别看书，吃饭了。苏苏，吃饭了，别玩了。饿呀？陈铁多长时间没回来了？ 2月了吧？
到底在干什么呢？不知道。哎，他跟你还有联系吗？打过几个电话，问候了一下啊。自从上次跟他吵过架之后啊，他就没再露过面。其实你不了解陈铁，他人挺好。是，就是有时候有点一根筋，但人还是挺忠诚的。爸爸走了，对他打击太大。你在报纸上登那个启事这么长时间了，咱这房价快赶上民房了，怎么没有人来看房啊？现在不是时候了，局势这么动荡，谁还敢天价置业？那你说这满洲国能撑多久啊？德国都投降了，日本人走不远了。我看呀，今年年底之前，苏联就要参战，日本已经是强弩之末了。那怎么办呀？哎呀，这苏联要是参战了，第一个打的城市就是哈尔滨，这一打仗，这个城市就全毁了。是啊，现在人心惶惶的，朝不保夕啊。要不你明天再去登个启事，把房价再降降。反正爸爸走了，我是一天都不想在这多住了。唉，娜拉，你也别着急了啊。等这个房子一出手啊，咱们马上就离开这儿。你说爸爸的存折上怎么就剩这么点钱呢？他以前还老说咱们家的钱够过3辈子都花不完的，你说这些钱都到哪儿去了？我也问过陈铁，他说不知道。爸爸以前老觉得我是小孩，从来不跟我提钱的事。好了，不琢磨了啊，快吃饭吧。来，今天他都干什么了？他去了趟报馆，然后就回去值夜班了。千万不要让他发现。放心，陈老板，弟兄们干这个也不是1天2天的，我派了4、5个弟兄轮流盯着他，其中还有2个女的，估计他是发现不了。你们不要小瞧他，他可不是一般人。我们在他家和医院门口安排了报摊啊、水果摊什么的，他的一举一动都在我们的掌控之中。总之，你们要格外小心。不过说真的，我们跟了他这么长时间了，还就真没发现他有什么反常的举动。这小子倒挺正人君子的，连趟窑子都没逛过。那能说明什么呢？陈老板，弟兄们都跟他几个月了，大家伙吧都跟腻了。再说了，现在这时局这么紧，这么乱，大家伙的兜里都……你不用说了。这是给你们追加的费用，记住了，他早晚会露出马脚的。越乱越好，越乱，他就露得越快。苏苏，爸爸上班去了啊，在家听妈妈话。爸，下班早点回来。好。哎呀，路上小心点啊！累了就歇会儿。
老杨，我最近一直很困惑，苏春兰一死，我好像没有用了，不知道自己该干些什么。老梁，你怎么会这么想？组织非常需要你这样经过考验的同志。现在形势的发展对我们越来越有利，有很多工作等着你去做呀。娜拉怎么样？还好，她是个坚强的女人。孩子呢？孩子也好，越来越懂事了。我有的时候真想去看看你，这段日子也不知道你是怎么挺过来的。没有过不去的坎儿，时间是最好的解药。苏春来死了以后，哈尔滨的局势发生了很大变化，失去了警察厅的支持，日本人破坏行动被迟滞。中村看上去故作强大，实际上是色厉内荏，撑不了几天了。太好了，日本人嚣张了这么多年，还不是因为这些人的助纣为虐？他们奴役了我们14年，可是这一天还是来得太晚了。孟良，胜利的一天就要到了，可要多保重啊。放心吧，你也是。ロシアから大勢のスパイが満州に不法侵入した。解散は避けたらない。内部締め、会合を緩めろ。我々が劣勢だと感じさせてはならない。満州友人が撤退をしたら、今日これまで。4日たちただ中国人も離れていくだろう。まさか勇敢な関東軍が負けるとでもおっしゃるのですか？どうま、そう簡単に考えるな。勝負はもう我々が左右できるものではない。今はただ軍人の職務を務めるだけだ。もし撤退したらあの政治犯はどうするんですか？刑事犯は釈放だ。政治犯は全員処分しろ。娜拉，在想什么呢？想爸爸。好了，事情都过去那么久了，别想这些了啊。你说爸爸要是不跟着日本人干，咱们家该多好。我知道我现在想这些都是多余的了。以前那么劝他，他都不肯回头。现在想想，真是挺狠的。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意义啊？可是你知道吗？爸爸跟着日本人干了多少坏事儿？你想过没有？日本人一旦垮台了，所有人都指着苏苏说是大汉奸的后代。我真的不敢想，真的。我现在恨不得马上离开这儿，不管到哪儿，越远越好。放心吧，我们没做过任何对不起国家和民族的事。
我们不用害怕。其实我也想明白了，即便爸爸现在不出事儿，将来他也逃不了这一关，说不定结果会更惨。娜娜，你好像一下子成熟了。这可能就是命吧。谁让我有这样一个爸爸呢？谁又让我这么爱他？又见面了。这是干什么呀？说说你和刘栋梁绑架杀害老爷子的事儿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给我听清了，别把陈铁当个250。你到底要干什么？只要你供出刘栋梁如何帮助你们绑架老爷子的事儿，我就放你出去。你的那些什么主义啊、理想的，我都不感兴趣，我只对刘栋梁感兴趣。刘栋梁怎么了？你给我看清了，这儿不是警察局，也不是衙门口，这我说了算。你非要逼我说那些我听不懂的事儿啊？我再给你半个小时想一想，如果你还是想不通，我就把你送到宪兵队，他们可比我有办法。到了那儿，你就别想活着出来了。你想想，就凭你身上这支枪，中村会把你的骨髓给敲出来。我要去你们家看看，看看你到底是什么鸟变的。招了吗？没招。这回你死定了，中村先生。我抓到了一个共产党头目，这个人很可能就是哈尔滨一系列暴力活动的幕后指使者。还有一个更惊人的消息，
我曾经在刘栋梁的家里见过这个人。你是共产党？末日对你我来说都会到来，但是我告诉你，你的末日会比我来得早。你叫什么名字？你以为你不说话，我就不知道你是谁了？我告诉你，听你喘气，我都知道你是谁。我们通过电话是吧？你怕我听出你的声音来是不是？你不是自称雪狼吗？我告诉你，雪狼可没有你这么蠢。哎，你信我一句话，你要是能活过这个月，就算是你的造化。要是你今天能死，是你的造化。中村先生，他死不开口，看来是死保刘栋梁。我们要不要对刘栋梁采取措施？他现在就在家里，我派了2个人在他的院外监视，一旦发现他有什么异常的举动，就把他抓起来。哎呦，这些书都不要了，你还弄出来干嘛呀？哎呀，再找找吧，万一以后有用得着的呢。不要了。喂，栋梁，我是老罗，老杨被捕了，你现在出来一下，我在你家门外等你。谁呀？哎呀，听不清楚，乱七八糟的，可能是打错了吧。
娜拉，我出去一趟啊，家里的绳子不够了，我去买点回来。这么晚你到哪儿去买啊？对面的商铺还开着门呢。那你小心点啊。嗯。我马上就回来。嗯。走。快上车！你还等什么？走啊！哎，栋梁，栋梁，栋梁！放开我！栋梁！刘栋梁呢？在我们到来之前，他打死2个人跑了。娜拉，我先跟你说一件事儿，你不要冲动。老爷子临去世前，把他的财产转移到了国外的银行，那个存折在我这儿。我之所以瞒着你，是因为刘栋梁，我不能让这笔钱落到他的手里。现在他终于暴露出了本来的面目，我可以放心的还给你了。
刘栋梁他真是共产党吗？你还记得那个自称是他同学的老杨吗？他现在就在审讯室里，从他的房间里搜出了大量的武器和传单，可以肯定是刘栋梁和他参与了绑架，也参与了谋杀。我想见见那个人。他为什么杀我爸爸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杀我爸爸？为什么要杀我爸爸？他为什么要杀我爸爸？娜娜，娜娜！你放心，妈妈会原谅你的，早晚有一天，她会明白的。你干什么去？我回家。哎，你疯了！哎呦，你不能出去！现在外面很危险。对呀，你不能出去。我要回家，我要见我老婆，见我孩子。我一宿不回一趟，你该担心我。你冷静点，我要回家。栋梁，栋梁，你一定报复我，让我回家！栋梁，我要回家！放开我！栋梁，闪开！栋梁，让我回家！我要见我老娘，我要见我孩子，让我回家！栋梁，我要回家！你这是到处找你呀！他一宿不回去，他们该担心我了。他们肯定睡不着觉了，他们会等我一宿。他们不知道我去哪儿了。
了？感觉好些了吗？